交出来！ 对吧？退了，姐姐，他们要干什么啊？老陆，小心！ 干得不错！ 怕什么？我用衣服盖住你，是怕吓到你。没想到你完全没有领会到精神，自己拽下来了，看了个全程。对。<Okay. S 2> 还有雪。 陆队，又见面了。这些交给你了，偷车的。好，多谢你们啊。问清楚了，就是之前偷车那帮人的朋友，他们恰好也在这儿吃饭，一眼就认出龟小的车了，想替被抓的朋友出口气，没想到碰到我们了。刘所<总>，哎、这一下给你抓了十三个人，不得请我和陆队来顿大餐啊？一定，警队食堂，放开了吃。 哎呀，你们那辆车呀，真该送面锦旗，节约咱们省的警力，那也为国家节省了资源呐！给您添麻烦了。哎，不麻烦，高兴着呢。哎，刚才有个报案的小孩，是哪一位啊？我，我儿子。哦。<laughs> 哎，老规矩，老规矩，回去跟您做个笔录。<laughs> 嗯。嘿嘿